能死在你手里，此生圆满了。殷将军敬的是毒酒，而洛梅敬的是交杯酒。世间太多不圆满，空欢喜心不甘。世界是悲是突然，思念随长风流转。为你踏万水过千山，等不到你回头看。不管爱是曾画你最惨，我们尝尽一生也枉然。求而不得得而复是空一叹叹，时光太短。爱是要说的简单，可惜好景相见也孤单。缘分从来爱恨悲欢，我们终有洛梅，遗憾。你想找什么样的夫婿？我啊，这个人呢，他一定要打得过我。还有呢？他要能让我带兵打仗。还有呢？他要早点跟我坦白。那好，来世我们早点成亲。有你看着，我就不会走错路。好，老三，你该娶妃了。往年你母后由着你性子闹，朕可不能由着你。殷将军来了。微臣叩见皇上。殷将军，请起。麓山春猎将近，围场各处已经校点完毕，均无疏漏。好，殷将军，坐。洛梅啊，此番换防回京，也该考虑成婚了。如今大研边境尚不安稳，臣婚嫁严祀乃是天道纲常，怎么能因为公事耽误你的终身大事？你不必顾虑其他，尽管依照自己的心意去选。洛梅不愿将儿女之事多挂于心，不如这样，春猎夺魁者，不论身份几何，洛梅都愿与之结为良缘。好，魁首必是英豪，自然堪比将军。老三，朕记得你上战场前年年都是魁首啊，想必今年也不会令朕失望。若是景王殿下想赢，魁首定是囊中取物。好，春猎后，朕便赐婚。父皇，儿臣的身子已经大不如前了，如今只能猎些兔子。朕已经答应殷将军自主择婚，是否选魁首，殷将军说了算。
春猎之后，臣定给皇上一个答案。赐婚圣旨，我会写你的名字。我知道，殷将军是迫于无奈。不过这个忙，本王实在帮不上。殷将军若想推拒婚事，其实老五老八比本王更合适。可我觉得合适的只有你。你真的不知道我为何要在景王府筑梅树吗？我以为有朝一日，你会懂得欣赏梅花。本王从来都不是赏花惜花之人，将军早该知晓的。我知道，就是因为我知道，这些年我才不敢宣之于口。落梅，为将之道，当先治心，心之安，事则成。这些是我们一起背过的兵书，你忘了吗？你说你想做大将军，不会耽于儿女之情，也不会让任何人扰乱你的心智。这些都是骗我的，对吗？你不是无心赏花，你只是不喜欢我。时至今日，本王仍旧是无心赏花之人。你若真无心赏花，那梅林算什么？将军可知，有一种野花，名叫死不了。它们花身纤细，根却无比坚韧，遇到一丁点的水分，便会开得肆意昂扬。它们从来都不是为赏花之人而开的，却总是能猝不及防地闯入过路人的视线中。过路人躲不了，便只能驻足欣赏，钦佩、留恋，甚至渴望能一生相伴。赐婚圣旨。是，殷将军承诺了，说春猎后就会给皇上答案。殿下，皇上也叫了景王去，皇上是想撮合殷将军和景王。殷将军也说喜欢景王，会填他的名字。太子殿下，他喜欢谁，用不着你来告诉我。殿下，景王若是有殷将军相助，既是春猎，刀剑无眼。这靶场咱们有多久没来了？大哥，你知道我现在无心叙旧。太子殿下，西燕探子一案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是兵部侍郎甘宁设局陷害三弟，他误解了我们兄弟之情，以为景王回京是为了争储，想将三弟赶回京北去。虽是甘宁自作主张，三弟终究是因为大哥受了委屈，大哥在这里向你赔不是。本王的郁结，果然只有大哥能解。不如像以前一样，两位殿下再比一场。
洛梅，我们都知道，在这靶场，我向来是输家。太子殿下也赢过，唯一的那一次，是因为你。想赢，就光明正大的赢。本王认输。若不是大哥相让，我赢不了。赢不了的局，逼他做什么？没意思。本王欲结已解，就不打扰殷将军和太子殿下叙旧了。我此生唯一不能输的就是你，洛梅。狗奴才！你们给大皇子用的什么弓啊？是我自己挑的。他们就是见你好说话，所以才敢偷懒的。用我的。玄烈哥哥比你厉害多了，换把好弓，准能赢你。再试试。好，咱们再比。洛梅，我赢了。看吧，我就说你比不过玄烈哥哥。还是老三厉害，这次只不过是大哥运气好。大哥好剑法。不过大哥，我迟早会超过你的。洛梅，你帮大哥赢了我，我都没生气，你有什么不开心的？父亲说，军营是男子大的地方。以后不准我来靶场。凭什么女子嫁人之后要在后宅终老？哼，我偏不嫁。洛梅，你放心，等我以后当了大将军，就带你上战场，保家卫国。而且，一个比男子还要厉害的女将士，本将军怎么会拒绝呢？真的？那可说好了。一言为定。保国安邦，护我大言。护我大言，保国安邦，护我大言，保国安邦，护我大言。当年若不是你赠功，我怎么能赢？太子殿下剑术高超，你要想赢便能赢，与洛梅无关。我若想在后宫里过安稳的日子，就只能一直输。人人都道我好福气，我母妃出身卑微，生我时难产而死，而我却能在德嘉皇后的膝下长大。母后对我很好，可她对我越好，我越受罪。荣安殿的那些奴才，从小就怕我这个皇长子抢了他们小主子的风头，处处针对我。其实我早就知道那张弓是坏的，因为你，我第一次可以光明正大的赢。自那时起，我就希望有一日可以站在你的面前，告诉你我的心意。太子殿下，平南军守卫的不仅仅是那个位子，更是大言的疆土和
和万千百姓。落梅拼得一身军功，只为做大营的纯臣。落梅不愿，也不会做你们夺嫡的筹码。我想赢的不是平南军的军权，而是落梅你的心。你可知道？你的志向我从来没忘，老三随口答应你的事，我替你完成。我说过，就算你做皇后，军权仍然归你，你仍是殷将军，我绝不会将你困在后宫。若有违诺言，这卷诗书，将军可公之于天下。殿下的心意，落梅承受不起。落梅，你确定不是传闻吗？我怎么没见过麓山围场里有吃货？反正你要陪我猎活，你打输了就得守诺。传说两个人一起看到赤虎，便会生生世世相爱。将军是为了择婿之事伤神，是姑母告诉殿下的。此事何须娘娘提醒？她只是叮嘱我努力夺魁。但我知道，将军内心里已经有人选了。我又何必强人所难呢？如果可以，落梅愿镇守边疆，终身不嫁。可我是殷家的女儿，婚嫁由不得自己。其实有个办法，此次春猎，只要将军夺得魁首，父皇那里或许能再拖一时。玄猎愿将猎得的猎物送给将军。我当然希望你在赐婚圣旨上写下我的名字。可比起这些，我更愿你仍像从前那般，敢爱敢恨，肆意洒脱地活着。落梅，只要我慕容玄烈活着，我不会让任何事令你伤神难过。庐山有赤狐的传说是真的。
也许我手里的这把刀确实不合适了。洛梅，你是大营的将军，身上担负的与旁人不同，不该再为了死去的人整日消沉。姑母放心，明日我就重回教场练兵，绝不怠慢。你知道姑母说的并非兵事，而是你的婚事。您明明就说今日是来祈福散心的。佛门乃清净之地，实在不宜谈论这些俗事。本宫乏了，去偏殿歇歇吧。万安堂，本宫竟不知这儿何时建了这万安堂。走，去瞧瞧。若梅，今日军报知你锦帅始于轻骑，银夜奇袭地方斥候营，我心一时如堕冰窟，一时如临火涌。思及你此时速速消征，夙夜在贡，吾困守皇城，不能与尔。得知你不日班师回朝，吾欣喜如狂，肃静祈福。然昨日天门父皇忧心百越之乱，已漏夜传旨，命你转道平乱。此一行，又将得数月难见轻容。禀将军，这万安堂乃太子殿下为一人所建，里面供奉的神佛就为护一人周全。除了太子殿下，没有别的香客。若梅，上身报国是你的心愿，我既无能纵马伴你左右，也无法保证国无战事，军无伤。神佛在上，因若梅心系千里，不重己身，玄烈所求不多，银夜抄经，积攒福业，愿换得若梅出征无碍，万事平安。原来自你初次征战，太子便为你祈福了，这些年从未间断。看来是我错看了太子，还曾将他的真情误解为觊觎军权。殿下的真心，我相信。你既相信，便该答应这门婚事。姑母说过，帝王家没有爱，只有宠。可太子心里有你，这便是求不来的好姻缘。殿下很好，是我还没有做好决断。若是景王还在世，姑母绝不逼你。可赐婚圣旨以下，你终究是要嫁人的。若无法和所爱之人相守，那就找一个愿意真心爱你、护你的男人。给眼前人一次机会，也是给自己一个机会。
让他一个人想一想。多谢娘娘相助。太子殿下，记得你的承诺就好。殿下，你何时来的？我看你在里面，不想打扰你，一直在这儿等。原来殿下为我做了那么多，但我却无法给予你相同的回报。你可知，父皇想借婚嫁收回殷家兵权？若你愿嫁我，我会尽力替你和娘娘保全殷家。可我如果为了保全殷家而利用你的真心，这对你不公平。洛梅，我无妨。你不用现在就答应，但我希望你记得，我对你说过的话，永远都会作数。神佛明鉴，慕容玄烈立嗣之初绝无私心，可我身为肉体凡胎，终究生了贪念，欲将心里人留在身边。若所求成真，玄烈纵使死后堕入无间地狱，亦甘之如饴。禀将军，是太子殿下送来的，恭贺将军回京。赏景之地会变，世上的万物也都会变。停留在儿时的记忆，只会错过更好的风景。你的志向我从来没忘，就算你做皇后，军权仍然归你，你仍旧是殷将军，我绝不会将你困在后宫。麓山有赤狐的传说是真的，只要我慕容玄烈活着，我不会让任何事令你伤心难过。洛梅，实在不值得太子殿下再费心思。太子殿下，皇上的御林卫一直在暗中跟着我们，幸好殿下早有准备，以寻找真凶梅林为由，便可遮掩过去。只是有御林卫在，我们做事多有掣肘，恐怕靖王的下落
更是难寻了。就算景王回来，皇位也不一定是他的。可落梅必须是我的。我要父皇将落梅赐婚于我。可皇上如何肯答应殿下娶一个手握兵权的太子妃？况且殷将军也事在人为，他们没得选。把这个送去凤仪宫。听说姑母的头痛之疾愈发严重了。娘娘的头痛之症是心病，娘娘操心将军的婚事，可将军却一心扑在军务上，无心儿女情事。这件衣服是娘娘请制衣房最好的绣娘为将军量身定做的。将军如愿意为娘娘换上女装，那娘娘的头痛之症便好上一大半。好，多谢将军。落梅，没事吧？落梅。落梅，等等，刚才是我失礼了，
是姑母，姑母想要逼皇上赐婚。将军，今天的事当没发生过，你心里不要有负担。皇上，凤仪宫今日新摘了荷露，最适合泡茶。你待着，我来处理。洛梅，不要担心，一切有我。父皇，娘娘。太子殿下，洛梅呢？你见着她了吗？不曾见着，兴许是错过了。太子怎么会在这儿？听闻娘娘凤体生恙，故此特来看望。啊，皇上，臣妾这几日夜里着了凉，身子有点乏，已经见好了。皇上，里面请。儿臣鲁莽，不慎打碎娘娘的屏风，还请父皇与娘娘移别处赏茶。洛梅是不是在里面？有什么我们不能见的？太子，去延明殿。为何改变计划？洛梅，姑母其实不必如此。父皇，玄烈要娶殷洛梅，我的太子妃唯她一人。混账！你三弟尸骨未寒，你竟然……三弟已经死了，父皇，你还要惦记他到何时？你就是你！是，儿臣恨他，妒忌他，所有苦苦追求的东西，父皇的偏爱，洛梅的情谊，他唾手可得，却毫不在意。我恨不得亲手杀了他。可他若真死在我的手中，污了名声，儿臣所求，只怕再难圆满。您怀疑儿臣，儿臣不想辩解，待找到那个梅林，审问清楚，真相自然大白。一切都是他咎由自取。太子，你自小懂事明事理，你三弟顽劣，闯了祸下得去找你，你都护着他。为此受了不少责罚，朕都知道。朕本以为你们兄弟俩能互相念了对方是好事，但到底还是委屈了你。父皇，儿臣若能娶洛梅为妻，万般委屈皆是甘泉。你是太子，是储君，是未来的帝王，你将来要坐在这把龙椅上，掌管天下杀伐。但愿儿女私情，迟早会遭反噬。儿臣知道父皇在害怕什么。掌握军权的外戚，自古便是大患，前朝颠覆的教训，儿臣莫忘于心。您可以不信殷家的忠诚之心，但至少该相信儿臣。慕容家的江山，玄烈不许任何人颠覆。可是朕已经准了，
洛梅自主择婿，这件事洛梅迟早会同意的。连这种事，儿臣都无法做到，又怎能向父皇保证我大言江山无虞呢？太子殿下，洛梅身上担着殷家和平南君的担子。没事了，你不用担心。不管我父皇说什么，你还是按照你的心意行事吧。其实姑母不这么做，我也会在赐婚的圣旨上写下殿下的名字。洛梅是习武之人，不太懂得情爱之事，但我会努力去回报殿下的真情。太子，为何改变计划？娘娘，就在刚才，洛梅她答应了。太子好寂寞，你了解洛梅性子要强，若是用翠琴香强了她，怕是会激起她的逆反心思。自始至终，玄烈要的都只是他的心甘情愿。这是南安郡王府送的南海珊瑚树一座，东海珍珠石斛，还有这宫城伯爵府送的鲛朱砂100匹，贡丝花罗100匹。行了，洛梅不喜欢这些。家属房就造出这些破烂？何属令，你这是在敷衍太子殿下。下官不敢。殿下，这批鱼鳞甲乃是贾属房用最新工艺锻造而成，现在就连皇城的羽林卫都还没有用上。赤练铠甲呢？殿下要的实在是太急，工匠们日夜赶工，但是还请殿下放心，下官定不会误了殿下的大事。下官告退。殿下，皇上虽已答应您与殷将军的婚事，可现如今还是景王丧妻，若这下聘之礼太过张扬，会不会惹皇上不喜？本宫要他赐婚，早已惹他不喜，何必再小心翼翼委屈洛梅？相信父皇会体谅儿臣的一腔深情，千万要保重龙体，莫要动怒。皇上，太子殿下是气盛了些，要不让老奴去劝劝他？在洛梅这件事上，他连朕的话都不听，还能听你的？殿下是痴情之人呐。罢了，他要撑起大燕这担子，往后多的是权衡取舍。身边若没个知心人相伴，称孤道寡的日子不好过。皇上，皇上，不如让燕妃娘娘过来伺候吧。怎么？你想偷懒？皇上恕罪，老奴伺候皇上这么多年，从未见过皇上对哪位娘娘有这份恩宠。
就连当年的德嘉皇后也不曾有过。燕妃娘娘有这等造化，与她与西燕都是好事啊。可是，老奴不解，皇上为何最近又收回这份恩宠了呢？天晴之雨逊于人，则易朽。她是自由鸟，这座皇城就是牢笼，只能记得她郁郁消减。朕长她许多岁，总要走在她的前面。若她承宠得了子嗣，就只能在这牢笼里终老一生。皇上的意思是，待朕100年之后，送她回西燕。娘娘毕竟是和亲公主，如此，和亲公主只是一个象征，两国真正的和平在这儿呢。这是月琴写的两国边贸之书，此举若成，利在千秋。皇上是操心殿下，操心娘娘，操心江山，就是不操心自己。朕老了，总是担心时间不够用。皇上，春秋鼎盛，万岁万福啊！行了，哪有什么万岁之君？朕倒想拥有万年基业。传旨，明日辍朝1日，朕要与西燕少君畅谈政事。哇，这就是西燕的河曲宝马呀，好气派啊！此乃我西燕精选的河曲宝马，是要送给大延太子以贺新婚。这是文书，还请查验，尽快放行。王大人，怎么样？太子殿下这回真是下了血本了。你们几个都好好干，以后1人1套。谢谢。太子殿下驾到！参见太子殿下。今日乃本宫下聘之日，诸卿无需多礼。恭喜太子殿下！这些上等的鱼鳞甲可做都尉及以上将领赏赐，多谢殿下。大喜之日，你还担心这些小事？娘娘，洛梅心系军务，是守护大延的大事，如同本宫心系殷将军，也是我大延储君的大事。殿下太纵着他了。太子殿下，将军做了太子妃，以后是不是不管我们了？对啊，将军是不是不管我们了？放肆！殿前无礼。管？怎么不管？洛梅披甲时做将军，统领3万平南军；卸甲时做太子妃，就统领本宫。听闻殿下
着家属房特意为将军打制了一套赤练铠甲，可否让末将开开眼界啊？是啊，让我们也开开眼界啊！就是，鲁能，那可是聘礼，该由将军说了算。落梅，你说。赤练铠甲，大胆！何人动我铠甲？殷将军，好久不见。本王听闻昭京城里有刁民冒充本王，太子殿下与本王兄弟情深，定不会认错。大哥，我回来了。景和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哎呀，父皇打算拆散本王与阿梅，本王本想着带着阿梅一走了之，隐世而居，可是离了父皇的庇佑，总是有小人刀剑相逼，本王吃不了这个苦，回来了。父皇已下赐婚圣旨，你未经本宫同意擅动聘礼，你简直放肆！本王卸甲多年，看到铠甲实在是眼馋，还望殷将军勿怪啊。阿梅。怎么回事？没事啊。本王自会去延明殿跟父皇请罪，眼下就不打扰二位了。景和，不让景和！将军。景王殿下，扰了将军和太子殿下的喜事，是本王的不是。我相信你与梅姑娘的情感是真的，但我不相信什么私奔之说。你为何无故失踪？是因为太子殿下吗？将军，不是早就知道了吗？殿下，我想你是误会了。麓山围猎，景王出使，本就是我护卫不当之责。今日送景王回府，也只是出于同袍的担心。其实，在我心里，我早就选你了。爱是春花已摧残，我们尝尽一生也枉然。求而不得，得而复失，空一叹叹，时光太短。爱是难舍的牵绊，可惜耗尽深情也孤单。缘分错安排，爱恨悲。从今以后，留在我身边，不要再弃我而去。今日之事，是我不对。
现在就是你的死期！殿下，赵肃，本宫命立即诛贼。殿下，可皇上他……杀逆贼慕容锦和者，赏万金！守住延明殿，直至最后一人。杀！平南君乃忠义之师，我实在是不愿助纣为虐。今日这一战，赢了真相大白，输了，你们和我一样，都是遭人唾弃的千古罪者。今日若有人退缩，本将绝不怪罪。末将誓死追随将军，誓死追随将军。未得太子手书令，一兵一马不得入城。殷将军不愿做太子妃，是想与景王合谋造反吗？我幻想过无数次你穿嫁衣的模样，但没想到会是在如此的境地。我还以为你不想再看到我了。
嫁给殿下，也是落梅的心愿。有你这句话，纵使我下地狱也是开心的。慕容玄烈这一生几无纵情畅快之事，所有美好的回忆都是跟你有关。至今，我仍记得第一次见你的每一处细节。那年你8岁，公侯府的公子们围着我，你要帮我出头。你说看不惯以多胜少，想起来那还是我人生第一次打架，真是痛快。后来我才知道，这个8岁的小姑娘是将军家的女儿。每次你进宫看贵妃娘娘，我都绞尽脑汁要去凤仪宫。时间久了，娘娘也觉得奇怪，我只好找老三当挡箭牌。现在想起来，原来这么早，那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呢？因为我不敢。你知道吗？我有多少次看你，你就有多少次在看景和。即使我告诉你我的心意，你也只会选他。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你早点告诉我，可能结果就不会是这样。会吗？会。但你若选我，我就不敢去赌任何失去你的可能。能死在你手里，此生圆满了。殷将军敬的是毒酒，而落梅敬的是交杯酒。情丝已断，人世间太多不圆满，空欢喜心不甘。世间是悲是突然，思念随长风流转，为你踏万水过千山，等不到你回头看。不管爱是曾画你最惨，我们尝尽了深夜惘然，守而不得的浮世空一叹叹，时光太短，爱是流水
什么样的父训？我啊，这个人呢，他一定要打得过我。还有呢？他要能让我带兵打仗。还有呢？他要早点跟我坦白。那好，来世我们早点成亲。有你看着，我就不会走错路。好。爱是春花一璀璨，我们穷尽一生也枉然。求而不得，得而复失，空一叹叹。时光太短，是难舍的牵绊，幸好今生情也不换，缘分错安排，爱恨悲欢，我们终有。遗而不得，得而复失，空一叹叹。这次拿回尤温宁，可以在青州和莫州之间修一条官道，这样百姓们就方便多了。缘分错安排，爱恨悲欢，我们终有。这里不能喝酒，我就以水代酒。我们很久都没有喝过酒了。如梦如幻如烟散，相逢难晴似一段。你是不是都不想我呀？你想让我忘了你，怎么从不出现在我梦里呢？可你知道吗？我不想忘了。要不，你回来看看我。爱是春花一璀璨，我们穷尽一生也枉然。等江明。求而不得，得而复失，空一叹叹。时光太短，回来看看。难舍的牵绊，可惜好今生情也孤单，缘分错